个手工皮具入门工具，我们先从这个基础的切割工具开始。首先是这个刀，对于初学者来说，这个刀呢，我感觉最实用的其实就是美工刀。那美工刀呢，它有这种小号的，还有大号的。小号的就是初学者来说，因为它所做的是一些小的皮件啊之类的，这样子用这种小号的它就可以了。然后大号的美工刀呢，就是用在切割距离比较长的、面积比较大的这种像皮带之类的，我用大的美工刀。然后这个刀，你看一下这种刀片，它的头上的这个角度不一样，一种呢是这种30度的，一种是60度的。60度这种呢是常规在使用的，然后30度这种呢是用在就是有细节、有转角的这个地方呢，是用这种小的30度的这种刀。然后这种美工刀它有很多的款式，然后我自己个人感觉我选择这种的美工刀是比较实在实用一点的，因为它这个里面就是说本身这个刀架里面刀片可以装几条放在这个里面，就是比较使用的时候更换比较方便。然后还有这个位置，最重要的是这个位置，这里的螺丝把它拧紧以后，这个刀片啊它就不会晃动，这一点很关键。然后这个刀架呢也是可以的，最主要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在选择这个美工刀的时候，这个头部这个位置啊，在这个地方出口这个位置，尽量这个刀片能够越牢固越好，不要会晃动。如果很普通的材料，这个地方使用一段时间以后，这个位置啊会这样子撑开，然后这个刀片呢就会这样子晃动。所以说一定要选择质量好的这种美工刀。好，然后是这个专业的这种裁皮刀，你看一下这个图。这个手刀我只能看图，我手里是没有的啊。这个呢，我平时也不怎么用。入门者来说呢，这个刀还是需要的。平时就是说要用这个刀来进行练习。它这个刀呢宽，它这个刀跟美工刀的区别，最大的区别就是它的刀刃类似这样子的，它的刀刃是很宽的，所以它在切割的时候，这个直线会保持的很好。当然还有这种半月形的刀，然后这种刀呢，只能是说后续在进阶的时候，我们可以再选择这个初学阶段我们就没必要。然后还有一种这种刀它是专业的皮革切割的刀。那这种刀呢，它看上去它也是这种像美工刀一样，它这个角度是很小的。然后它这个刀跟它有什么区别呢？这个专业的裁皮刀呢，它其实是兼顾了这个普通的这种美工刀跟这种宽的这种裁皮刀的两者的优点。它是这样子的，就是普通的我们美工刀，我们在模拟一些做切割的时候是这样子的，它这个角度呢，提起来的，前面形成一个很尖的一个点，是切割下来。然后这个呢，你看一下。这个专业裁皮刀呢，它这个角度就可以压得很低，就有点像这种刀刃很宽的这种效果，这样子过来，就很接近这种效果，这样子。但是呢，这个刀它有一个缺点是什么？就是说这个刀片经过一段时间使用以后，这个地方整把这个刀片都需要拆下来换掉，就这个就是最不方便的地方，而且这个刀片又很贵，所以说这个呢只是介绍一下，但对初学者来说呢，我们就不会去选择它。好，那接下来呢介绍的是这个就是底下这块切割垫板，切割垫板呢它就是又叫治愈合垫板，就是它在切割的时候呢，是可以保护底下这个桌面。那这个切下去，这个上百次、上千次，这个呢它能够愈合起来。但是这里有一点就是，有的这种材料不是很好，我们需要选择好的材料。这个就是在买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下，就是质量不能太差。好，然后看一下是这个钢尺，钢尺就选择30或者50厘米的就可以了。那钢尺的材料呢，当然也是要选择好的，就是说有的材料就是这个厚度很薄，它这个比较软，那我们要选择这种刚性比较好的，这个厚度稍微比较厚一点的这样子。好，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剑具龟。剑具龟呢，它其实就是那种铁的圆规，圆规我们反正都知道，而且它是铁的圆规，这个是用在机械制造那方面的。然后我们皮革上用它来做什么呢？就是皮革我们需要缝线之前需要这样画线用的，最主要的是用在这个地方。那么根据我们皮革需要打线的距离呢，然后进行调整这个位置。但是这个你看，像这个地方，我是在使用的时候就感觉这个地方因为需要调整，需要去这样测量一个位置，然后再把它固定起来，是这样子使用的。但是我其实发现这样子在使用的时候也是有一点不方便的。而且这个呢，就是我感觉它的个头很大，然后使用的这个部位呢，就是又是很小的一个部位。那我其实后面就自己去做了2个这样子。这个呢就是这2个剑具，一个是2.0，一个是3.0，就是我经常使用的是这2个剑具。很可能大多数人可能这样的东西很难自制，所以说只能去买一个这样子的剑具龟。好，那接下来呢有这个水银笔，水银笔呢主要是用在各楼格的皮面上面。各楼格的这个皮面，这是皮面画一下线，这个呢是可以把它擦掉的。但是呢，这种水银笔记住一点，就是说不能用在直楼格的皮面上面，因为这个直楼格本身有吸水的特性。所以呢，这个东西就很难擦掉，不能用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东西呢，就是压重块，称它是皮正，皮正就是把它这个皮正住、压住的这个意思。皮正我现在手里是没有啊，它的
这个作用，好像就是说我们在使用这个钢尺的时候，这个代替一下，就是说把这个尺子把它压住，比如说这个位置比较长的，你要前后或者更长的话中间，至少2块吧，再把它压住，那人的手呢就比较就是说好处理，就是这个在割的时候这个位置就固定住了，然后就要割下来。关于手工皮具的入门工具，这里呢讲到削薄与修边的工具，看一下这个削薄工具这里面的这个宽铲。宽铲呢，这个2个铲，这2个都是宽铲，就是这个是我早期买的。这种呢，宽铲与这个的区别就是这个位置口的边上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比较宽。那这个宽铲是用来铲什么位置的呢？这个皮料我们需要进行局部的一个削薄，就是把这个主要是这个露面这部分进行削薄。削薄的情况呢有这样子的，就是我们一个皮料需要进行一个弯折的时候，假如这个皮料比较厚，那弯折的这个效果呢，这个折弯的位置不够明显，那我们需要在后面在中间这个位置呢，需要把它皮料削掉一点，啊，可以借助一个这样子圆弧形的这样一个东西，然后在底下，大概是这样子把这里削薄过去。然后它的这个位置呢，就是把这个中间位置进行一个削薄。当然这个地方呢，也可以用一个直尺，直接用一个直尺，啊，这样呢进行一个削薄、铲薄。如果是这样铲薄呢，这个刀，这个宽铲呢，它是可以直接这样铲薄的。但是对于这个宽铲来说呢，这样的铲薄好像就是不可以的，因为它这2边很宽，这个漏后下不去。所以说我们在买这个宽铲的时候，尽量选择用这一种，通用性可能还高一点。另外一个情况呢，就是我们使用宽铲呢，就是对这个边缘折边的地方，我们进行一个斜削。斜削的时候大概是这样子，这里呢需要有一个大概0.5到0.8的一个厚度，我们把它高度把它限制住，啊，再用这个宽铲把它削过去。好，这个呢一样的也是这样用，功能是这样子的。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比如说这个皮带头，因为它皮带本身很厚，这个地方呢需要折弯过来。你看像这种情况下折弯，它就没办法进行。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一部分呢，前面这部分需要把它削薄掉。就像这个，你可以用现在可以用这一把，这样子进行削薄，你可以用这个进行削薄。平时我们初学者呢，挑选这种就好了啊。这种呢，它的宽度，这个宽度有6、8、10、12，那我们正常的选8毫米这种宽度就可以了。看过这个宽铲之后呢，我们接下来要知道有一种是叫断削铲。断削铲跟这个宽铲呢非常的接近，它们的区别呢就是说在进行皮的边缘进行削薄的时候，这种宽铲呢它进行的是一个斜削，它出现的效果，皮面的效果边缘是这样子斜的到边缘，啊，断削铲呢就是出现的效果呢是这样子，边上这个地方进来是呈现一个台阶位的。啊，我大概就用这个图纸表示一下，这个宽铲呢，它的形状是这样子，这一部分刃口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刃口在这里平这样过来，然后断削铲呢，因为它这个断削铲需要这样子下去往前，这个位置呢必须也要有那种切削的效果，所以它这里的边上这个位置，左边这个位置，侧面这个地方有一个刃口，这个位置，你看在这个位置这里是没有的，然后这里有一个刃口。切削的时候，这里是可以往前直接推过去，有一个刃口的区别在这里。然后这个断削铲出现的这种边缘的这种效果呢，主要是用在直楼阁的起骨工艺。当然，它这个断削的这个效果也可以用来折边。所以说，这个断削铲呢，可以根据需要来选择。接下来是这个削边器，削边器顾名思义呢，就是把这个皮革边缘，因为边缘它有可能是直边的，这个角是直角，然后我们需要把它这个角倒掉。那它的这个开口是有大小的，这个开口大小其实就是对应的皮革厚度，越厚的皮配的这个宽度就越大。然后它这边呢，像我这把呢是1号的，它的宽度是这里是0.8，那它对应的这个皮革边缘厚度就是1.0到1.2。然后这边的2号、3号，它的皮革的厚度呢就是正常就是2.0左右、3.0左右是这样子。2.0、3.0就是厚的皮，做皮带啊、肩带啊之类是这样子。刚才这个1号呢，就是我们比较常规在使用的一个卡包啊、钱包啊之类是这样子，用这个1号0.8的开口。接下来是这个削薄刀，削薄刀呢，就是如果家里没有这个削皮机的话，这个削薄刀是非常需要使用的。
它可以使用的地方很多，反正就是关于有皮料需要皮面的厚度需要处理的这些地方，它都能够使用，所以说它是一个万能工具。然后我自己呢，这个削薄刀就是熟练程度并不高，我只是拿回来试用了一下，感觉这个如果没有勤加练习的话，这个使用起来还是有一定难度的。因为我自己经常使用的都是那个剔皮机。对于初学者来说呢，我建议是边缘折边的处理，是用这种宽敞。然后呢，这个削薄刀是后面提升阶段，你这个也必须去使用、学习使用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进行皮料厚度处理的时候，要使用到这种厚度规。厚度规这边就是0到10毫米的一个厚度可以测量。这个呢，就是特别对于初学者来说，看一下，就比如说这个边缘需要劈多薄，把它劈的过程中需要用这个厚度来测量，这个劈的厚度多少啊，还有整体的厚度多少。有一个问题呢，就是说这个带刃口的这些工具呢，使用跟维护的过程中都是有方法的。它这些刃口呢，都必须要进行打磨保养，是这样子的。这个东西呢，是在我们学习过程中必须要去学习，然后积累经验，然后去试验，是这样子的。